Fly 加入九尾事业组，挑战者杯大概率一场都不会上。易安被 Fly 一番话搞沉默，并说出大实话：你怎么不打五排？你的队友嘞？我的队友在五排啊。一诺比极光更适合猫神，他让 AG 的指挥加强，同时他们两个人才能彼此拉住对方。伴随着挑战者杯就快要开赛，大家关心各队的首发阵容也呼之欲出，毕竟很多队伍不仅在训练赛磨合，晚上还会开启五排，这个五排阵容大概率就是首发阵容，有变化的就是狼队 Fly 还有 AG 易安，这两位选手都没有上五排车。同时 Fly 还在家里直播邀请九尾打排位，意味着他也加入九尾事业组，挑战者杯大概率一场都不会上，并且易安还被 Fly 一番话搞沉默，明显能看出 AG 的首发对抗路是渲染，轮换是每个职业选手都要经历的事。这样看来，梦寐七年等人夸易安，估计实在放烟雾，迷惑对手。什么情况，安迪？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你怎么不打五排？你问我啊？对啊。你问我，我哪知道呀？你的队友嘞？我的队友在五排啊。行，那没事，那等会咱们三排吧，打双边。我再拉一个。等会儿我再上线，先玩吧，我出面去了，没电。行，这么搞笑，快乐才是初衷。五排就是现实，没事的。当职业选手，什么东西都该经历一下的，不然你的职业生涯是不完整的，很正常。然后就是一诺回归五排后，猫神的状态明显不同了，并且一诺还会指挥猫神，很明显这就是夏季赛猫神想要的东西，不希望队友都让他来指挥。同时就像李九所言，猫神的作用是指挥新人怎么做，让他们有个方向，但缺少拉住他的人。一诺回归弥补了这方面的缺点，两个人上场才能彼此拉住对方。猫为什么在上个赛季他在老干爹一下把队伍带起，他在 AG 一下把队伍到那个地方，就是对于新人来讲，他在场上会有操作，但他不知道自己在干，特别是在每个不同的阶段，人在当局者迷的情况下是会迷茫的，但是他会用自己很多年的经验告诉你，在这个时间段我们要去做这件事情，不做的话我们就会逆风，在这个时间点哪怕我们落后几千年必须要打，这波团打赢了才有机会往后打，不赢就输了，但是输了就输了。他会告诉你在这个时间段里你必须要做这件事情，我给你布置好任务，然后你怎么去完成这个任务，就是你展现自己个人才华，你去洋溢自己的个人才华的机会了。但是他会告诉你在什么时间点你要做什么，给你养成一个新人时期非常好的习惯。总的来说，这次挑战者杯抛开亚运会回归的选手，只有狼队跟滔博有变化，感觉强度比夏季赛还高。至于 Fly 跟易安，应该都会缺席首场比赛，特别是 Fly 有可能一场都不会上，易安则是跟渲染竞争上岗，不打五排不代表没跟训，反而是 Fly 一直在家直播，其实已经表明了一切，大家觉得呢？